Hello， 大家好，我是小萝卜，欢迎来到我新一期视频。本期视频非常特殊，你们之前都说我不出训练干货，不出干货的小萝卜怎么可能是小萝卜？我今天就要出，也许是你能看到最干、最牛逼、最有价值的训练干货。为什么我有资格去这么说呢？原因很简单，熟悉我的人都知道我是谁。我曾经是中国最年轻的职业选手。这个也不算什么，我曾经跟这个职业选手训练过，还有这个选手训练过，还有这个职业选手训练过。是的，另外我还跟3个老师学习过。第一个老师，世界健美教父查尔斯；第二个教练，曾经把陆神虐哭的米洛斯训练；第3个老师就是我的战队教练，奥赛健体冠军 Brandon 的教练 Mendes。我跟他们3位教练训练了4年的时间，学习到了非常多的知识以及训练的经验和理念。今天呢，我要把他们所有东西总结在一起，可以说是大家的福利。请拿出你们的笔记本，要做点小笔记哦。我们直接正片见。为什么我说这堂课是最有价值的干货呢？它可以帮你少走很多的弯路，少则3年，多则5年，一点都不夸张。先问你们一个问题，在你看来，训练最重要的是什么？是不是肌肉，还是脑子，还是容量？大家可以回答，大家给我多看一眼啊！我已经看到了。No， 这些重要吗？确实重要，但是我今天想讲的就是你们不知道的东西。你们要知道为什么要有价值呢？对不对？第一讲训练状态，这个才是我们训练最重要的。为什么这么重要？因为没有训练状态，你何谈训练质量？是不是？你再谈训练方法有用吗？没有用了。那我给你讲一下关于训练状态，你最需要注意的是哪3点？第一个是情绪，情绪这东西看不着、摸不到，你甚至也感受不到别人有没有这种情绪。但是呢，它是最重要的。经常可以看到，比如说我今天上班很忙，忙完一天了，我再去训练，我会发现我很没有状态，尤其是健身房是我的工作场地，然后我又在这边健身房去训练的时候，我就会发现我的天哪，我进入不了这个情绪，训练这种情绪，这就是情绪。当我很忙的时候，没有这个情绪，我是没办法进入所谓的意念，也就是所谓的专注度，去控制我们的肌肉的。所以在这里的关系就是好的情绪带动更加专注的意念，去控制你的肌肉。有了你的肌肉，当你能更好去控制你肌肉的时候，你的肌肉的充血感、这种泵感会带动更好的情绪。在这里的情绪呢，就是一些多巴胺的分泌。意念控制肌肉，这大家都知道。形成这个循环，你们想想，回忆一下你们所谓的超常发挥的一场训练就是这样子。不是因为你用了什么方法，不是因为你什么训练质量提高了，而是因为你那一天很爽，你很带情绪。他这种情绪，刚才说了，你应该是有一种我要干死他的感觉我要长肌肉的感觉，或尤其是你有一个小伙伴，你很想超过他的感觉，这些东西都是情绪。你们看到我跟一些大咖训练，我很不服输，这种不服输就是一种情绪。但如果说你不带情绪，你完全没有这种想进入训练的这种感觉，那么不好意思，你练不好。所以你无论属于开心，还是属于不开心，还是属于愤怒，都没有问题，但是你不能没有情绪。你们看到这种奥赛健美冠军希斯罗尼、乔卡特都是这样的训练，这些东西就是情绪。很多人容易被表面所影响，你们可能觉得他举的重量是关键，不是的，情绪是第一步。因为意念跟肌肉的连接，大家都已经听过很多次，我就不多讲了。在这里我主要讲的训练状态，进入训练的第一步，调整训练状态，就是这个板块。第二个板块，我想讲的就是训练质量。有了我们状态，不代表会有非常高的训练质量，但是你已经成功一半了。但如果说你想让你的训练质量达到顶峰，第一点你需要注意的是你的训练的动作。动作有哪些组成？分为灵活性和稳定性。动作是由我们这些骨头我们的肌肉来组成这些动作的。灵活性，比如说有哪些是具有灵活性的？大家可以从这里看一下我的目前的胸椎。它
它就具有灵活性。当我们在做硬拉的时候，我们的腰椎是起到稳定性的作用，腰椎再往下是什么？我们的骨盆起到灵活性的作用。那如果往上是什么？我们肘关节是属于什么？肘关节就属于稳定性的作用。所以有了稳定性，有了灵活性，就有了控制力。所谓我们的肌肉控制，对动作的控制，也就是这两部分组成：灵活性加稳定性，由这些关节、由这些肌肉来组成的。你想训练好，一定要注意你的体态。所以这就是养成良好的体态的一个重要性。第二个是很多人忽略的，叫什么？节奏。因为有很多人跟我吐槽，比如说啊，你看这个大神，你看他训练完全没有控制啊，你看这个大神速度也太快了，是不是？完全没有这个快下慢上、快上慢下的这种感觉。不，他们有，只是你们不知道。那这种有是什么？叫节奏。篮球运动员，你们看到他的变向、他的过人，这种舞蹈的里面的律动，就是一种节奏。节奏是由什么组成的？在健美里面，就是由你完成动作的速度以及你身体的一些呼吸，我们的呼吸配合的速度，那就是形成我们的节奏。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节奏，不要刻意去模仿别人的节奏。我见到太多的训练者，有的人节奏快，有的人节奏慢，没有关系，但是一定要找到适合自己的节奏。好的节奏可以让你做更大的容量。那现在讲讲什么叫容量？训练力量、重量和组数、次数，知道了吗？就你不能说你只有组数、次数，然后你的力量非常的少，这不代表容量。容量就是需要更大的重量、更多的组数和次数才代表的，才构成的是训练容量。现在讲讲这个循环是怎么来的，怎么体验一个好的训练质量。首先有非常好的动作的控制能力，再谈形成自己的节奏感。形成自己的节奏感，也就是我们的速度跟我们的呼吸都已经非常顺了以后，来提高我们的训练容量。当我们训练容量，你会发现很多人在做第一个动作和在做最后一个动作，其实对于动作的标准性以及控制能力是欠缺的。所以当你想提高完这个以后，想再去提高这个动作的完成的控制能力是非常关键的。每场训练都是由动作、节奏跟容量来去循环的。好的动作，好的节奏，大的容量，容量大了，保证动作一样的循环。接下来讲讲第三部分，是可以让每个人达到高潮的时间。为什么？因为我自己曾经就因为太注意训练方法，着迷训练方法，比如说要孤立的训练，超级大容量的训练，各种把所有我能听过的训练方法全部加到我训练当中。不，这些东西不代表你有好的训练质量。所以好的训练质量是什么？有了前三个以后，你再谈训练方法，好不好？训练方法非常著名的，我们的韦德训练法则基本上涵盖了你所知道的大部分的训练模式和训练方法。这边比较著名的，我列举一下，叫间接性超负荷训练，这个可以说是目前作为我经常会用到的训练。查尔斯经常会用到这种训练。当然了，还有非常大容量的训练方式，叫做金字塔训练，还有包括米洛斯很喜欢用的叫巨人组训练，我教练很喜欢用的离心训练，等等等等，有20多种方法。这些方法重要吗？很重要。但这些方法你基本上4周、5周换一次足够了。你如果想换2、3次训练也可以换，但这些东西是建立在之前2部分满足训练状态和训练质量前提下再谈训练方法。但是你们很多人都在纠结于训练方法，忽略了之前的内容。经过一晚上的思考，我又去修改了一些地方，比如说我们这些红色的笔就是我修改的。说到第4点，我改为了训练结果。我们所谓的训练结果，就是大多数人关心的增加训练重量或者肌肉维度。训练结果被大多数人过分的去强调里面的内容，但是光想得到好的结果，往往事与愿违。有了好的训练状态，再加上好的训练质量，再配合上好的训练方法，那么你就容易得到好的训练结果。但是当好的训练结果不是你理想的呢，也就是大家经常会提问的，我遇到了瓶颈期怎么办？这时你会怎么做？我知道很多人会自暴自弃，甚至放弃了去健身，也有很多人会自我感动，继续去健身房做重复的事情，但是没有结果。稍微条件好一点，会去找老师去学习，去上私教等等。其实这时候你需要注意什么？就是我们还漏了一步，是不是？第5点，训练负。
盘。训练复盘，我建议每3到6个月就可以做一次。锻炼年限越短的，复盘周期可以越短。做这个步骤是非常关键的。好的训练复盘可以让你持续性的进步，不会遇到太久的一个瓶颈期。那如何去做呢？就是我之前讲的所有的内容。我们举个简单的例子啊，我们做一个3个月的训练复盘。我对我之前3个月的训练感觉差点意思，不太满意。那么我去记录一下之前的3个月，我一共训练了60次，其中好的训练状态有几次呢？有40次，也就是有2/3是好的训练状态，也就是有1/3是可以去提高的。接下来你也可以去复盘一下训练质量。我们之前讲到了，比如说灵活性，你有圆肩的问题，是否你已经调整好了？关于容量、强度的问题，你是否加大了你的训练强度？再谈谈我们的训练方法，你是否尝试过至少变化3种训练方法？如果你觉得你的训练一点问题都没有，一点进步的地方都没有，就很可能是你练得太过了，或者说是饮食、休息需要改善，增强一下你的恢复能力。总结一下来，相信正在看视频的你们一定会有很多方面可以去进步和提升的，自己去学会去找原因和总结，少去做那些伸手党，因为自己的身体自己最清楚。我们多去享受和体验训练本身的魅力，把我今天说的所有内容都可以变成你所进步的小的单元格，更加专注于训练的过程。我相信好的结果自然而然就得到了。最后呢，11月19号，也就是明天，我会预售自己第一个线上课程小萝卜的4分化训练。如果你对今天的内容非常感兴趣，那么在弹幕上扣一个1，也就是明天的线上课程也一定适用于你。课程内容包含了基础的肌肉解剖、提高训练质量和4分化训练方法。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使用完课程以后呢，给我提意见。毕竟线上课程我是需要做复盘的嘛。希望大家喜欢本期视频，感谢大家收看，喜欢别忘了素质3连。我们下期节目更加精彩，拜拜。感叹一下，我感觉我说的东西太有道理了。你看，我们做所有事情，我们的训练状态就是对待一个事情的一个态度，训练质量就是你的一个工作能力，对吧？工作态度、工作能力，然后这就是工作方法，是不是？我们平时就遇到是工作方法或者工作工具之类的，然后最终是你的工作结果，也就是你赚了多少钱，然后最终你是需要去复盘一下的。复盘完盘以后，你要提高你的态度也好，提高你的能力也好，还是训练你的就是你的方法也好，我觉得这真的就不光是突然写完以后发现，不光适用于我们的训练，其实我们的整个的做任何事情都是一样的，工作啊，然后我们的包括我自己现在做事业，我觉得这套东西真的是，所以人生都是一样的。如果说自己做不好，一定要去找自己的原因，不要去觉得为什么别人做得好，为什么别人肌肉练得大，为什么别人赚的钱多。其实你找找，你其实有很多东西是可以自己提高的。对，我觉得这真是总结出来非常好，我觉得特别适用大家。好，我经常做复盘，多去找自己原因。我刚说了，就是只有自己最了解自己，因为别人不知道你训练质量如何，别人不知道你训练态度如何，别人不知道你用什么方法，那你自己不进步，谁知道呢？